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稍后再拨。怎么不接电话呀？不好意思，请让一下。谢谢不好意思，请让一下。 十一，你先放开我！你抱,抱抱抱太紧了。你没事了？我没事儿啊。不是，你怎么在这儿呀？总要跟我说你犯病了。我没有犯病啊。那刚才的恐怖电影没吓到你吗？啊！我刚才一进去就感觉那个气氛特别的不对，所以我立刻就蒙上了我的眼睛，就差那么一。 没事就好。那，走吧，我送你回家。 怎么了？还在为刚才的电影不开心啊？哎，没有。我就是在思考一个问题：如果你喜欢的人不喜欢你，你该怎么办？那就放弃吧。与其追逐一个不爱自己的人，不如选择一个爱自己的人。 会更幸福。时候不早了，进去吧。嗯，今天谢谢你啊，走啦。嗯。方言，以后如果想看电影，可以一起啊。 你回来了呀？这是给我留的吗？点多了。哦。你今天工作挺忙的。嗯、啊，电影院，我忘了。啊，没关系。我跟你说，那个电影特别的好看，那个妻子特别爱她的丈夫。 你觉得他值得被爱吗？那你觉得什么样的人值得被爱？我就是好奇石、呃、总的恋爱观。很简单，我的生活只有电影，感情这种东西对我来说浪费时间和精力。那个。 我想跟你说，我们约定的时间快到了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下，能能不能……房子我帮你找，地址问郝云俊。我不是想说这个呀，说什么约定到期的事儿。本来是想留下的，现在只能搬走了。 那玩的开心吗？嗯，开心。行，那咱们看个电影去吧。好啊，嗯，咱们看什么呀？你挑呗。嗯、行。小爷爷，嗯，干嘛呀？大半夜的突然要夜跑，就是想运动一下，解解压嘛。嗯、你能有什么压力啊？啊？怎么了？我看你状态不太对啊。啊，没什么呀。 行了吧，你在我面前装什么没什么？快说，怎么了？就是我在想，如果我谈恋爱的话，你谈恋爱，跟谁啊？啊，我说如果如果如果，吓我一跳。谈恋爱这种事情，其实跟你没什么关系，咱们就现实一点啊。 别天天看那些有的没的无聊的偶像剧，好吗？我就是活得太现实，所以我到现在都没谈恋爱啊。你想跟谁谈恋爱？你觉得哪个男的能接受你这种治病方式，在别的男的身边又亲又抱？重点是那个人还是大明星十一。呃，可是我……可是什么？可是没什么。可是，你相信我，没有哪个男的能受得了这种委屈，心甘情愿把自己头顶弄得绿油油的。他是变态吗？ 哎，话是难听了一点儿，但是治病第一、啊。爷爷，你等等我呀，我还没说完呢。哎，哎呀，要治病，这是现实；治病要靠十一，这也是现实。但是喜欢石梦。 他不喜欢你，更是现实。方言，你该醒醒了。 难道就这么放弃吗？你对石梦，最终也只会是一场单恋。谈恋爱这种事情，其实跟你没什么关系。咱们就现实一点啊，方言，你太单纯，太善良。石梦的骄傲和冷漠，会让你一直付出，直到耗尽精力的那一刻，你连疗伤的力气都没有，再想要走出来，那就更难了。 很简单，我的生活只有电影，感情这种东西对我来说，浪费时间和精力。 接受你这种致命方式，在一个男人身边又亲又抱，重点是那个人还是大明星十一。 想跟你商量一下，能不能？房子我帮你找，地址问好一句。既然选择要放手，就让我再放肆一次吧。 让我再为他，为自己做点什么。反正不管怎么样，最终也只有两天的相处时间了。 是元气满满的一天哦。这两个装修最好 ins 风，我觉得方言肯定能喜欢。太浮夸了，不要。浮夸那就那就这两个呗，简约的时下最流行的性冷淡风。这个小区我去过，不安全。挑地段儿那就。 那就这两个吧，这两个地段特别好，而且离十一家近，我去过还真不错。就没有别的了吗？<laughs> 其实我觉得这些破楼呀都不行，还得是你家。 有事想跟您商量一下，说。嗯，我不是离我们约定的时间没剩几天了吗？那之前的账要不要算一下？好，我也觉得是应该要清一清那我们就正式开始了。第一次我来家里不懂规矩，五千。脱毛膏五千。 但是，电梯间那次因为琳琳的事，我帮了你，所以您说要销账，那就归零。拉花那次，五万五；直播那次，两万五，那就一共是八万。还挺诚信，给钱吧。等一下，我还没说完呢。归零,零。嗯，uh, 你还记得猪蹄手那次吗？你说只要我不拆，我就可以销账。我多待一天呢？ 就可以多赚一天的钱。我一共多带了三天，那就是一五零零零一万五啊！当然，我给你友情价，只收你五零零零等于一万。所以算下来，你还倒欠我一万块。你住我家，我倒给你钱。那规矩是你定的呀，我只负责执行而已。好，给你。 等等下，你还真给我钱啊，那你还想怎么样？嗯、这俗话说呢，时间就是金钱。我不要你的钱，我要你的时间，我要你二十四小时的时间。二十四小时？嗯，又想什么鬼主意？你不会想不认账吧？ 我认，我答应你，给你二十四小时，我就看你能耍什么花样。 喂。<sighs> 车神为你服务，请系好安全带，我们马上就要出发啦。我们去哪儿啊？啊，到了你就知道了。左脚油门还是右脚油门？哎，左脚刹车吧？哎，不对，右脚是还是左脚？左刹那个是这样。 虽然呢，秋名山车神已经很久没有摸车了，但是呢，你要相信，这个技术还是在的，优秀。那我们就出发啦！哈哈，要不我来吧。放轻松，放轻松，It's just a 小失误。你知道大师都难免会出错的嘛，对不对？再来一次。 出发。 为什么来这儿、啊？溜冰啊！大老远来这种野冰场，城里面那么多。这个地方对我来说不一样。我小的时候放学，每次都会经过这里。一是爸爸妈妈怕我受伤，所以从来不让我进去。三年，我从这里经过了三年，我可是一次都没有进去过。因为你的眩晕症吗？ 虽然他们有点小题大做，但是也是为了我好，所以我真的很想滑一次。 是吗？来，自己站起来试试。嗯、站直！我,我站直了呀。放松，我放手了。不,不行。不会让你摔的，来。 双膝微屈，眼睛自然平视远方，眼睛不要盯着脚看，双脚打开。